a 的0到n，然后呢n 加1到 n 减1，现在是不是分成这是一段，这是一段，对不对？对不对？我是 array 分成两段嘛，一段是0到n，一段是n 加1到 n 减1，对不对？那我刚做的事情是不是相当于是把这一段跟这一段去做合并，最后产生这个结果，对不对 ？OK， 好，假设我们有一个这个判式叫 merge， 可以把两段合成一个 sorted， 把两个 sorted subsequence 合成一个 sorted sequence。假设我已经有这样的一个结果，那真正写 merge sort 的时候，真正在写 merge sort 的时候，实际上你要写的程式就只有 merge， 你要会 merge， 你就会 merge sort。为什么呢？因为 merge sort 本体我就可以用 recursive， 我来写 merge sort。那 merge sort 呢？它可能它有一个这个函式呢，就是比方说我们在 merge sort 的一个整数的，好，我在 merge sort 从给一个 array， 然后告诉我最左边是哪一个，最右边是哪一个 array 的一个 boundary。OK， 也就是说我可以去 sort 一个 array 里头的中间其中某任何一段都可以给我一个边界，我就可以对它做 sorting。OK， 所以 merge sort 可以这样写。我现在 merge sort， 我要对 A 这个 array 去做 merge sort， 然后它的坐标是从 low 到 high。那我 merge sort 很简单。你有了 recursive function 以后，事情可以变得很简单。我们刚刚讲过 ，merge sort 怎么做？切刀，左边去 sort， 右边 sort， 回来两个 merge， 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就可以了？所以就3句话。所以它就 merge sort low 一样是 A， 然后它是 low 到 low 加 high， 除以2。OK， 那这个去 merge sort。这意思就是左半段 sort， 对不对 ？OK， 那 merge sort， 如果注标有些小变化，那个没关系，我们大概讲个概念。那 low 加 high 除以2加1，开始到 high。所以原来是 low 到 high 的，我把它切一半，然后左边去呼叫 merge sort， 右边呼叫 merge sort。OK， 那回来各自都 sort 完毕以后，假设 sort 完它就在那里了，这时候 low 到2/2 high 那个地方是 sorted 的，然后中间到 high 也是 sorted 的。如果这些都是 sorted 的，那这时候我就做一个 merge。但做 merge 的时候，我要讲好我那两段是哪里到哪里，所以是 low 加 high
除以2，然后所以我的 merge sort 就可以写成很简单，就只做3步。当然你就会有一个 boundary 的 case。如果我们 merge sort， 你看到这样子是不是每次呼叫 merge sort， 第一次呼叫 merge sort 的时候是说，我可能从 row 是0一直到100或者99，100个元素到99， 0到99。呼叫进去，那它就切了，0到49 ，OK， 好，是不是这样？呼叫0到49的去 sort， 然后50到99的去 sort， 对不对？那0到49的人进去的时候也是进到 merge sort， 那 merge sort 是不是要在0到49是不是要再切的？对不对？所以他在 sort 它的时候，切它下去，一直切到最后了，是不是你会切出来一个进来的东西可能很小了，不需要了，对不对？所以我们有些时候会在这里，就是如果 if， 例如 if row 这样。if high 减 low， 如果这个小于一个随袖，那这个随袖多少？我可以在define的定，我可能会define。喂，好，我们可以在上头 define， 比方说它在，例如我定说5以内，随袖5以内 ，OK， 或者是10，这个是经验值。那我就直接对这个区间直接去呼叫一个简单的 sorting 的方法 ，OK， 例如我就呼叫 insertion sort， 然后 a low high， 那这个就是我们讲的在 recursive 里头一定要有一个 button， 就我现在 recursive 是这样嘛。我从上层一直荡到一个地方，对不对？就像 factorial 一样，你 n 乘 n 减1一直乘下来，你是不是要到底的时候就 return 了？你不能让它一直减1嘛 ，OK？ 所以你一定要有一个底的时候，你有一个 recursive 到那个地方，就不再 recursive 下去了，就要回去了。那这里的话，一种简单的做法就是。当我 high 跟 low 差距不大的时候，是在随袖以内的时候，我就直接对它做简单的 sorting。OK， 那 insertion sort 我们会做 ，bubble sort 我们会做 ，OK， 我们就交给这种简单的 sorting， 让它去 sort。那这样子的话，是不是你 recursive sort？ 比方说我现在原来像这样子举例讲，以这个例子为例的话，如果是定在5的话，一开始进来的时候10个，所以10个人我就切成。两边各自去 sort， 那这个做到的时候，发现我这里只有5个人，我就直接 sort 了 ，OK。
受了完以后是不是 return 上去的人就开始在做 merge 了 ？OK， 好。好，我们举个例子，我们现在把随手定3，我们来模拟看看这边。我们定3。好。我们定3的话，比方左边切完这边5个，这边5个，好，切完以后，我们第一次 recursive call 是 call 这一个，大家注意一下，我 recursive call 到这里的时候，是不是就离开这里？是不是就进到这里来了？是不是要做这边的事情？对不对？我现在10个元素扣进来10个，然后说我要受了前5个人，那执行权是不是交到 recursive call 5个人那个？什么受 size 是5的那个人？对不对？我再讲一遍，我们现在来看流程。我这个收领一进来，我发现它很大，好，我就切一半，我说 merge show 这一块，然后这个执行完才会去 merge show 这一块，对不对？对不对？你程式这边，我呼叫它，是不是这个地方已经做完才会做这件事情？来，所以呼叫进来这里的之前，这一件事情这已经完成了。好，我们看。当呼叫到这里这一半的时候怎么样？这时候进来是不是我要受了 A， 然后是0到多少？比方说0到5，就是到这里为止，这样呼叫这边。OK， 那这个时候发现它是比3大的，于是你继续切。你看我们切这样，好，切完以后是不是继续 recursive call 这一块？对不对？是不是第2次的 merge show 的 call 了？最上面的时候是 merge show， 第一个 merge show 进来的时候 call 一个一半的5个人那种 merge show， 5个人的 merge show 又把它切一半，就是 call 2个的那个 merge show， 对不对？那这时候那个 merge show 碰到这里就发现说啊，这里只有2个元素而已，是不是直接就 insertion show 这个地方就直接去受它，好，受它回来得到是不是20、11、20得到了，对不对？那右边这边呢，也是发现它在小于3，所以我就7、18、25，我是不是得到这边这2个得到2个小的 sorted sequence？ 好，这2个小的 sorted sequence 是不是呼叫 merge？ 我就呼叫右边那个 merge 函式，把这2个合并变成11、7、11、18、20、25。到这一步的时候是开始return的，对不对？OK， 就是你刚刚是这样，这边来 merge show 以后，回到这个地方，然后到右边去对它做 merge show， 下来受了完回来，这时候回来以后，这2个就可以做哪边？就做到这里的 merge。OK， 好，就是说 merge show 前半段的 merge show 就呼叫了一个1/4小的那个 merge show。因为它很快回来以后，它就呼叫1/4右边那个merge show，OK， 所以它那边进来的时候，发现它也是在3个以内，也直接收了完，所以它也回来以后是这2个就可以去做 merge， 就得到这个，对不对？好，我们这个地方来做一个 label， 真正在执行顺序的时候。我说我一开始进来的 merge show 这个叫 M0， M0 是整个的这个 merge show 的编号 ，M0 会呼叫它左边这边一半嘛，对不对 ？OK， 这个时候我称之为叫 M1 的一个 merge show，M1 merge show 是对谁？对前半段，对不对？对不对？那么 M1 这个前半段 merge show 是不是在呼叫前1/4的 merge show？ 因为它把它切一半嘛，因为发现它还是大的，所以它切一半。这时候切一半的对象是谁？是不是11、20？这边是不是 M2？
M2 这个家伙看到它的资料只有2个，直接就呼叫 insertion sort 就把它 sort 完了，是不是就回去了？回到哪里？回到 M1 的位置，对不对？因为 M1 呼叫 M2 嘛 ，M2 回来的时候就到 M1 的地方。OK， 那 M1 发现已经处理完了左半边的，它就接下来处理右半边的 merge sort， 那个连我把它称之为叫 M3。所以 M3 呼叫进来以后，发现啊这个东西3个而已，呼叫 insertion sort 结束了，回去。OK， 对不对？所以 M3 回去的时候回到哪？回到 M1 的这个位置，对不对？回到 M1 的这个位置 ，M1 这个位置要做什么事？接下来做什么事？就把 M2 跟 M3 得到的结果要合并，对不对？合并完了以后，就得到了7、11、18、25，这个是 M1 得到的结果。所以 M1 这时候是不是已经完成了 ？Right， 对不对？M1 完成的话，做什么事？是回到 M0， 所以回到 M0 就是在当初去呼叫那个上半段这个 M1 的地方，所以我这时候这边回去的时候回到 M0， 回到 M0 的时候 ，M0 就会呼叫这边 M4，OK，M4 是我。